用的琉璃电饭煲，卖送予所有在场的神仙大德。欢迎咱所有乡亲，无论时代，会当用虔诚的心来朝拜妈祖，诚心向妈祖祈求，求妈祖赐人福气，赐人财气，赐人有好运气。你若是有求着金元宝，欢迎你到的财库，妈祖肯定有你，财库满大平。他们呢？谢谢。好，他们隔壁，他们隔壁啊。这公好。妈祖必有你心想事成。那家搞啊！那家搞啊！各位亲爱的贵宾。欢迎您来到2018年台湾灯会在嘉义，这里是宗教灯区，我们是来自彰化鹿港台湾护善宫，我们的主神是妈祖仁慈天后伯雷玛。在今天，我们的伯雷玛带来了限量的琉璃金元宝要送给大家，欢迎大家带着一个虔诚的心来向妈祖祈求，妈祖会赐福给您，会赐您好运气、好福气，并且祝您有好姻缘，更要祝您今年旺旺旺！欢迎大家一起来行动玻璃庙参拜我们的妈祖，全世界唯一、全台湾唯一的行动妈祖，就是台湾护善宫行动玻璃庙。就在我们的现场，欢迎大家一起登上台湾护善宫的行动玻璃庙来参拜妈祖，妈祖将庇佑您心想事成，万事祈求，万事成。